他们到底多有钱？我们今天来看一下哈。首先，第一位，我们请 YouTuber 界的网红，这是第一个记者，然后现在变 YouTuber， 他的粉丝量有50多万。哇，差不多，差不多，差不多，还可以，还可以。随便一说话都是五十万人在听，五十万人，好厉害哦！记者转成 YouTuber， 然后我们来看看他有多有钱。秀出身家，我看我也不是多有钱，我只是存折多了一点点。等一下，你说话故意这样子吗？你说话是故意这样子吗？没有没有没有，就是我的存折就到处存啦、啊。哦，对，就是每个地方都有一点点，所以就加起来还可以。为什么要这样？就是那么多存折，然后到处一点点。因为呢，以前我不懂得买股票或是买什么海外基金的时候，我就会去找每个地方利息比较高的。那当然，实体银行比较没那么高，可是有一些那个网络银行，它可能活出利息可能一年只有2%、1.5%。有网络银行哦？对，纯网银。哎，我不知道哎。年轻人才知道的吗？真的吗？就是说，有时候我们在路上看有些奇怪银行，我怎么没听过的那种？就例如说，可能其实以前的实体银行，现在他们都推出了网络银行，像是可能国泰就有 COCO， 或者是富邦也有出其他的网络银行，然后他们的网络银行的活储利息都非常非常高，像联邦可能你只要存10万都有2%的利息，所以一开始我就疯狂开户。哦，是哦，就我们特别保守、特别害怕的人，不敢投资、怕赔钱的人，都可以存网络银行。对，你就到处存，然后呢，把利息算好之后，可以把它赚回来。可是以我们这种以我们这种老人，我们就很怕网络银行，到时候他又是倒了跑了，我要砸鸡蛋都不知道要砸哪里。没有一个店面跑了，和尚也跑了庙。对啊，庙在哪里都不知道。所以如果他有这种担心的话，其实有时候可以看一下，就是说他背后是谁。因为像很多他背后有些是国泰、台新或是富邦、中信，其实就他这是真正的银行，开了一个网络银行，他只是为了更多年轻人吸引进来，所以其实比较不会倒啦。哦，对，吸引年轻人。哎，看存折有多少钱呐、啊？你随便看一本啦。用抽的，用抽的，用抽的。快，哎，你也抽的，你也帮我看一下。好这边有10万块。我这边，哎，你这221，你这提挂还有个零的。这边有40万。没有这样印出来的吧？我快吓死了。哎，这蛮特别的哎，淡水信用合作社，一般人比较少去信用合作社哦。这利率很高的，这边有10万块。哇，我这渣打的有多少？哎，这本比较有，有一些进进出出啦。个十百千万十万，22万9，哦，22万9，大户在我这里啦，可以讲吗？多少？多少？多少？在哪一个？42万。哦，大户了在这里啦，大户了在这里，在他这里，台北富邦这一本，有42万。哇塞，他这也很厉害，这个。90块，有些就先开着，然后他有活动的时候，我再转过去，我会一直看他哪边存起来比较高，这样。哎，关你才30岁，30岁已经存那么多。哎，记者其实并没有说薪水很高，而且记者很辛苦。对啊，你看他就知道了。你我们是同门师兄弟，我们是同门师兄弟，是你先走了一步，真的。那个时候就是太红了，红到最后公司就说你不要再这样子，说那我就不上班了，就走了。真的啦，就去哎，那是不是现在当 YouTuber， 你后来赚的钱是不是都是 YouTuber 赚的，还是说你之前就已经在存钱？其实现在的工作，坦白说比以前赚的比较多一点点。可是我会存钱，是因为我从小到大都这么爱存钱，就是不管我赚的多还是赚的少，我都一定要存到一定的额度，我才会觉得很满意。哎，为什么？从小就会存钱，大家都在花钱，你为什么要存钱？因为可能从小家境的关系，买不到你的尺寸，对不对？太坏了！逛半天就不买了，永远都是那2件。对，确实也是啦，因为很多衣服买了都穿不下，后来就不买了。然后可能主要是因为其实家里没有那么富裕，可是因为刚好背了一点点学贷，所以就觉得说哇，那我还是要想办法努力把这个钱存下来。说你高中的时候，因为阿嬷在治疗乳癌哦，然后你就跟爸爸说你会自己赚钱养自己。因为那个时候他癌症，然后到后期变成是他有点像植物人，他必须在家里面休息。可是说坦白话，就是他还是活着，可是我们就有庞大的医药费要支出。然后那年刚好碰上金融海啸，然后我爸也失业。然后全家就觉得说天哪，怎么办？医药费一直在出，然后又没有新的钱进来，然后可是我又想要读私立大学的世新广电，所以我就决定跟他们说，那没关系，你们就不要管我了，我自己存钱自己赚钱，但如果有多少钱，我再拿回来协助你们这样。
哇，你这么年轻就敢呛虾，就敢讲这样的话，开这样的支票？因为他们一直叫我去当警察或是律师，哎、我看起来适合吗？我看起来适合当警察？你不要挑战公权力了。哦，但是父母也当然希望你就是做很稳定的工作，警察啦、铁饭碗啦、他们很担心有保障。但是你想念世新的话，你其实就是对传播是有兴趣。听起来就够没保障了，真的。那你说你念书的时候打工，你都打过哪些工？其实我只做过一份打工，可是那份打工超级好赚。我是在补习班里面当那种接电话的业务，然后我要打电话问他们喜不喜欢今天试听的课程，如果喜欢就要来报名缴费，然后你是可以抽业绩的。然后因为一开始我那个时候大一进去的时候，我的时薪是95块，可你知道每个学期符合他的业绩标准，就会帮你加5块、加10块、加15块。最后我大四毕业的时候，我的时薪是快要170块，当年哦，10年前的时候。哎，所以一个重点是说，我们大部分打工都是时薪的，对，零死薪水，你坐在那边发呆也是这个钱，做死也是这个钱。可是他选的是业务，有业绩的。有业绩有没有刺激你？就是哎、今天课是不是很棒？好棒哦，这老师哎、老师有时候会跟我讲说，老师好喜欢你哦，所以你就会考上台大耶，真的什么这样？哎，我就是长这样，都是话术，都是话术。对，也是一种训练跟磨练。然后因为那个时候在后台会有那种排行榜，是业绩排行榜，我就想要每天都冲到第一名。嗯，所以我就一直打电话，一直打电话，然后业绩就越来越好，还有另外的业绩奖金，所以因此就算是赚了蛮多的打工的钱的。所以那时候打工赚钱早就超过学贷的钱。对，那时候就赚爆。你存了50万要去还掉学贷，结果李专告诉你说，贷款利率很低，你可以用这50万去做投资比较划算。那个时候应该是我自己人生最震撼的一次，因为在毕业的时候我想说我不想要有负债，是我觉得出社会我要开始新的人生，我就把钱存好了，然后在毕业的时候我就走到银行跟他们说我要还贷款，然后就立刻被带去2楼的那个小办公室，因为李庄不是一格一格的吗？对对对。我说怎么了？我还钱不行吗？还钱错了吗？那是贵宾才会去的地方哎。我小时候不知道，我想说我就是来还钱，你们就帮我刷个布子就还掉啦。然后带上去之后，他就开始跟你讲啊，现在学贷利息很低啦，你还钱其实会有一点点可惜，你不如拿去买什么保单，或是买什么储蓄险，或是买基金定期定额。我就开始听，我就突然觉得哎、好像有机会哦，我就开始跟他买。我就决定学贷就慢慢还，那个时候才累积了我知道利息跟负债的概念，后来才知道怎么去赚钱。所以你有很多省钱的方法哈、对，像是例如说，可能以前我在上学的时候，因为我不想要直接从家里搭公车到学校，因为两段票也很贵，所以我就会算两段票一段多少钱？一段12块，两段24块。可是我就会算，如果说我家搭捷运到景美站出去换公车的话，公车变成6块的转乘优惠，所以那边就省了一半，然后就刚好时间可能还差不多，就是我连这种6块都要省。甚至以前 U Bike 刚出来的时候啊，它半小时内是免费的，然后呢，我闹钟都会设定25分钟，因为25分钟一到，我就要立刻找站还，哪边有站哪边有站，那边有站我就立刻去还，我就可以免费骑这个半小时。说你后来还在学校直接跟学长学姐要教科书，连书都不买。哎，我学贷那么贵，我哪有钱买书啊？因为每一堂课都要书。后来我就发现，其实有时候可以跟直属学姐或学长要课本，然后他们就会说好，那不然你就请我吃个饭，然后就给你一本课本，然后他们就把课本传给我，然后我就省下了说买书的钱。那你最大的花费是什么？最大的花费应该就是吃东西吧，看得出来吧。还好我一下没看见。还没看见啊。我一下没看出来。吃东西吃东西会很花钱吗？对啦，就是例如说可能我一天要吃到3餐或4餐，然后会吃2人份才比较容易饱，所以吃东西确实花了蛮多钱。那吃东西有什么可以省钱又吃饱的方法吗？哦，我就会睡到中午12点，然后跟朋友吃到饱，约下午2点，然后2点吃到4点，晚上就不用吃了，一次把它吃很饱。这种小东西我都会先稍微算一下。